猫咪肠胃炎全解析，铲屎官一定要知道。猫咪突然呕吐腹泻，精神不振，不吃不喝，小心，这可能是肠胃炎在作祟。猫咪的肠胃非常敏感，一旦出现炎症，不仅会影响消化，还可能危及生命。今天就来详细讲解猫咪肠胃炎的原因、症状、治疗与预防，让你的猫咪远离肠胃问题。什么是猫咪肠胃炎？猫咪肠胃炎是指胃和肠道黏膜的炎症，导致猫咪出现呕吐、腹泻、食欲不振等症状。根据病情严重程度分为急性肠胃炎和慢性肠胃炎。急性肠胃炎短时间内出现剧烈呕吐、严重腹泻，甚至脱水、全身抽搐，若不及时治疗，可能危及生命。慢性肠胃炎反复腹泻、呕吐，长期食欲不佳，导致体重下降、消瘦、便血等症状。猫咪为什么会得肠胃炎？一、误食不洁或有毒食物，变质食物垃圾，某些植物如百合、杜鹃，人类食物如洋葱、巧克力都会引发严重的肠胃炎。二、吃了不适合的食物，牛奶。大部分猫咪乳糖不耐受，喝牛奶容易引起腹泻。生冷或油腻食物，如生鱼、生肉、油炸食品会刺激猫咪肠胃。三、突然换粮，猫咪的肠胃适应能力较差，如果突然更换猫粮，可能会导致胃肠不适，出现软便或腹泻。建议新旧猫粮逐步混合，7到10天内慢慢过渡。四、受凉或环境变化，寒冷天气，猫咪腹部受凉，胃肠蠕动异常，引发肠胃炎。换环境、应激反应，搬家、寄养新宠物、进入家庭等都会让猫咪紧张，导致消化不良。五、细菌、病毒感染或寄生虫病毒，如猫瘟、泛白细胞减少症、杯状病毒等，可能引发肠胃炎。细菌如沙门氏菌、大肠杆菌感染，可能导致严重腹泻。寄生虫、蛔虫、绦虫、球虫感染也可能引起消化道问题。猫咪肠胃炎的症状：轻度、早期，偶尔呕吐或轻微腹泻，精神稍显萎靡，食欲减退中度；进展期，频繁呕吐、腹泻，粪便可能带粘液或血丝，精神不佳，不爱活动，食欲明显下降，轻微脱水，鼻子干燥重度。危急期，持续呕吐，无法进食，极度虚弱，便血粪便呈水样，甚至带有恶臭，脱水严重，皮肤失去弹性，眼睛下陷，体温异常，低于37摄氏度或高于40摄氏度，可能出现全身抽搐或休克。如果猫咪出现严重呕吐、腹泻、便血等症状，请立刻就医。猫咪肠胃炎的治疗方法：一、轻度肠胃炎可在家护理，禁食12到24小时，让胃肠道休息，但可适量喂水，补充电解质，如宠物专用电解质溶液，防止脱水。喂食宠物益生菌，调节肠道菌群，促进消化。少量多次喂食温热流质食物，如猫用肠胃处方罐头煮熟的南瓜泥。二、中度及重度肠胃炎需要就医，输液治疗。严重脱水的猫咪需要补充生理盐水和葡萄糖、抗生素、抗炎药，用于对抗感染。遵医嘱。止吐药如胃富胺昂单司琼等，防止频繁呕吐。抗病毒、驱虫治疗如猫瘟相关的抗病毒药、抗寄生虫药。如何预防猫咪肠胃炎？一、规范饮食，远离危险食物，选择高质量猫粮，避免突然换粮。不喂牛奶可以用猫咪专用奶粉替代，不喂生冷油腻人类食物。二、保持环境卫生，猫碗、猫砂盆、饮水器要定期清洁，远离垃圾桶、过期食品、有毒植物。三、预防寄生虫和感染，定期驱虫，每1到2个月体外驱虫，3个月一次体内驱虫。接种疫苗，预防猫瘟、杯状病毒等高危病毒感染。四、注意温度变化，避免受凉，冬季注意保暖，夏季避免直吹空调。应激反应可能引发肠胃问题，避免频繁搬家、环境巨变。五、定期体检，每年体检1次，特别是老年猫和体质较弱的猫咪。猫咪的健康需要铲屎官的细心呵护。如果你的猫咪曾经有过肠胃炎经历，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经验，让更多的铲屎官学习如何照顾猫咪的肠胃健康。